然后我的咳嗽呢很经典，就是我想可能现场没有人抵过我的时间，我大概有咳了4年这么久。哇塞，你肺还在吗？对，小孩国中都毕业，很可怕。然后如果用程度来分的话，刚刚有分白天咳跟晚上咳嘛。如果白天咳我是6分的话，我晚上咳大概有9分。晚上比较咳，晚上比较咳，就是你一躺平的时候，它那个冷空气因为跟你的呼吸好像是平行，所以它就会灌进去嘛。那我印象很深刻的是，我生了老2要生老3的时候，就大概是已经咳2年了。那我也是因为生老2。感冒一直没有好，所以一直在咳。好，然后生老3的时候呢，大家都知道产前都会准备什么产包啊什么的。我不是，我就是准备枇杷膏，然后雪擦果，然后什么什么喉糖，因为我很害怕生产完在恢复室还有在在那个产房上面的时候，那个冷气你吸进去，然后你一直咳，你知道有多痛吗？就是你那个伤口它，那个很可怕，对。然后我的麻醉一醒来的时候，我第一个想到的就是我会不会咳嗽，因为太痛了。然后整个过程就是这样咳到我们家小朋友，老3已经现在3岁，我是前半年才好的。你是说突然就好了吗？前半年孩子长大就好了。巨精前半年才好，巨精前半年，夸张哎。对，然后好险我好了，因为现在疫情的关系，你咳嗽很不方便嘛。对。然后我那天来录影的时候，对面还有一位小儿科医师，然后我跟妈妈们在聊天，那有的妈妈还怀孕要生产，然后大家家里都有幼儿，我就咳到一个不行，我就很不好意思。然后那小儿科医师看着我就一直这样。生意上来了，来，健保卡拿出来超啊！尴尬的。你现在咳嗽真的很容易被人家对，很尴尬哎。那你后来怎么好的？我后来就是试了很多的方法，就是中药补汤，然后什么都试了，然后吃了很多罐那个粉光参然后一直到是因缘机会遇到一个医师，然后那医师呢，他给我用了一个扩张剂。是气管扩张，对，它就是想办法让你的肺部不要这么敏感，然后处在一个拉长那个敏感的时间，让它可以稳定一段时间，然后你慢慢去修复它。那支气管扩张剂也是可以常用的吗？应该说 ，Grace， 你的症状就是支气管过敏啊。医生给你的用药，应该说那个喷剂里面会有2个成分，一个是支气管扩张剂，还有一个它有个低剂量的类固醇。基本上应该说会咳嗽会咳到那么久以上，一般来说你的真的是再让你咳下去，你就是叫气喘的啦。算你运气很好啦，但是你身体一定要好好保养，不然理论上这个状况应该还是会再来。真的假的？真的，因为我也是会像他这样子哎，但是我就不敢喷那一个啊，就是支气管扩张剂。吸一下那个。因为我后来发现说每一次的咳嗽都更难好，然后呢，就最后有一点要传起来的那种感觉，但是都没有传起来。这个时候我一定要特别强调，如果说你有被医生诊断出，不管是你的小朋友或是大人有气喘，这时候我们现在的标准治疗方式是定期要喷那个类固醇，定期喷。然后真的你有状况的时候，再喷那种让你的气管扩张的。那现在有一种新的是2个合在一起的，就是你直接可以这样喷，那这样才保护你的气管，否则你的气管吸到冷空气，它就会收开，很敏感。那如果你在一个感冒痰一多，你就一样也是那个咻声就会出现。酷酷嫂这当中其实因为气喘这个病因其实占很多，所以我们刚才说乙酰加底少，乙酰加底贵宾少，乙酰加底荤少，乙酰加底黑菇少，这就规定在黑菇少这个气状，对，黑菇少气喘的，对气喘。我女儿小时候也是，就像看可怜啊，她这个都遗传到我，所以她小时候真的是有在喷那个，但好像后来长大也就。对，就说青春期啦。我们常说你在青春期之前把度过，然后青春期这段时间好好顾身体，好好运动。我特别强调身体够后爱运动，或许过了青春期之后就会好。真的运动改善蛮多了，我已经很久没有感冒了。当然，对，这种话不能这样讲，不能讲，讲了就会出事。我觉得运动真的还帮助蛮多的，对啊。你最久有咳多久？因为我已经习惯咳嗽这件事，从我小时候到长大，所以我大概知道他咳的那个咳出来的声音跟感觉，他是这次是严重的还是就是轻描淡写的过去。所以有时候可能1个礼拜我就觉得，所以你有时候在家里咳一咳这样。
严重哦。对，真的会有感觉。有时候你咳一咳，他想说哦，这次蛮严重，要去看医生哦。可是我约莫都在咳1个礼拜，我觉得没事，我就不会看。但是有时候拖到1个月，我觉得哦，这次有点严重，已经咳到我快烧瞎，就是那个感觉味道不对。你知道咳嗽有味道吗？就你在咳嗽的时候，每一次咳嗽的味道都不一样，然后你只要感觉到那个味道不一样，你就说我要看医生了。大概是什么样的味道？没有，因为有时候咳嗽味道我讲不出那个味道是什么味道，是那种体内的一个病毒还是什么的。我帮雨柔讲了味道，应该是这么说啦。如果你本身是鼻窦炎的人，鼻窦里面那个鼻涕会有带点苦臭味。如果是从支气管出来，刚刚有那种像邮差绿、北女绿人的话，那个痰我告诉你，那个痰也带苦味。那这边给大家个观念，咳嗽超过2个礼拜，一定要去找医院、基层院所或医院要照 X 光。因为我说实在，台湾对肺结核这一块还是非常注意。然后再过来，台湾人有个习惯哦，都觉得看医生哦，1帖要见效，3帖要根除。很多医生这个吃了1次不好，就想要换家。给他一个观念，如果你看一个医生感冒看了3次，你可能3天或4天回去看了他快1个多礼拜都没好的话，你再跟医生讨论说是不是要做一些其他处理。有些人胃食道逆流的人也会，对他晚上11点吃完宵夜，结果呢他11点半就躺着睡觉，结果呢12点就咳啦。那这就干嘛？就是那个胃食道逆流。所以说有时候我们医生在看病的时候说，为什么咳嗽这么麻烦，而且为什么要问这么多？你什么时候咳？有没有什么吃什么怪东西？有没有干嘛？为什么吃冰的、吃冷的、吃燥的？这些东西就是为了要理清说你的咳到底是什么原因。像现在有了小朋友啊，如果你是晚上睡觉咳嗽，就会很麻烦，因为他就睡在你旁边，会吵醒。对，所以像我就是睡觉的时候咳嗽，可是我就会要拿着棉被就要憋咳，就憋咳，然后可是因为你憋咳，所以你没办法一次咳出来，你就咳得更严重。然后像前几天因为天气变冷，我就憋了一口气，然后冲到客厅，然后想说一次把它咳完之后找个喉片含着睡觉，但找不到喉片。后来我就在桌上看到1包蚊香片，就含了，至少整晚没有被蚊子叮了。就看到1包那个无糖口香糖，无糖那种超凉口香糖，我就一次吞4颗下去，哇，超凉！口香糖你把它吞进去吗？就咬，然后整个口腔就很凉嘛，听起来很像在胡说八道，但是就很好睡，就凉凉的，对，就会很好睡了。所以有时候鼻塞的时候吃那个超凉的，也是立刻就通了。其实刚刚有提到说，我们咳嗽有一个是因为咽喉。不管你是什么原因造成咽喉不舒服的，这种你喝一点温水，吃一点凉凉的薄荷的东西，基本上它有局部治疗的作用。只是说当那个时间过了嘞，你还是一样咳，这就标准的叫治标不治本。我觉得有疑问很奇怪，为什么可以吃凉东西，但是喝冰水就会咳得更严重？这个就很奇怪，因为冰的东西一倒下去的话，它会到食道，会影响到气管。那因为凉的东西是含在那个地方，它含的地方就是它只是局部散发出那种有点类似薄荷的感觉。它药效过你还是咳啊？对。